香港天王刘德华坠马治疗接近两个月后，今天在个人官网华仔天地上传一张戴着黑色鸭舌帽和口罩的照片，手举致敬手势，开心宣布出院消息。华仔先是以一切都开始晴天形容出院心情，只听见医生批准可以出院时，高兴得差点跳起来。随后又向担忧的粉丝详细报告伤势详情，指盆骨骨折愈合情况理想，而脊椎骨裂、坐骨神经系统、肌肉和肌腱拉伤都已经慢慢恢复，并感恩粉丝的关心和祝福，相信自己很快可以站起来。而刘德华经纪公司随后也发声明证实，华仔已获准回家休养，接下来将继续进行下一阶段的复健和治疗。